年假你想好去哪里玩了吗？给大家介绍一个大家伙，进口奔驰阿洛斯2036底盘打造，欧式 U 型会客厅，环形卡座沙发，搭配了升降索尼电视机以及电动升降双人床，做到了最大化空间利用。侧面内嵌了一台美诺咖啡机，旁边还有2个76升的冰箱。厨房区域一字形岩板台面，内嵌美诺电陶炉以及美诺蒸烤一体机。怎么样？它是你的梦中情车吗？评论区告诉我。